师帮我们讲细说鼻子的症状，欢迎张医师。大家早安。大家都戴口罩吗？那我就不用戴了。那今天要跟大家讲的其实是症状学。那症状学呢，它是一个衔接生理到病理过程的一门学问，那跟治疗也有关系。那有些学弟妹有跟我反映，然后说他们刚进临床的时候，其实对于要把学校教的这个生理跟病理去做串联的时候，有时候会遇到一些障碍。那所以我们今天就先利用这个简单的鼻子的症状来示范一下如何将这个生理跟病理去做串联。那鼻子的症状，常见的症状就是鼻塞、流鼻水、打喷嚏。那这三个症状，我相信大家从小应该都很有经验吧？哦，那学医学，如果从自身的经验开始学习，其实是最有感的。那你去看西医的时候啊，通常哈、哦、跟医生说啊，我这个最近打喷嚏、流鼻水好严重。那西医他可能会再多问一些其他的症状，然后针对这个症状群，他会去做一个诊断，然后给你一个药物。那中医其实也是一样，我们也是针对症状群，然后去做诊断。只是呢，我们会在针对个别症状，它发作的频率不同，然后去做细微的调整，调整我们给予它的药物。比方说，今天一个过敏性鼻炎，它是打喷嚏很严重的，跟另外一位他是鼻塞很严重的鼻炎，两者之间有没有什么不同？大家应该觉得不一样啊。哦，那如果你觉得不一样的话，我们的用药是不是就应该要不太相同？那我们今天就会跟大家讲一下说，哎，这三个之间有什么不一样。好，那我们第一个先讲这个流鼻水。大家看一下这张图，那鼻水有一个鼻孔，然后有水从鼻子里面流出来。大家知道这个水平常你放在那边，它是不会流来流去的。今天它要从鼻孔里面流出来，它必须要有一个动力，它才有办法把鼻水从鼻孔里面推出来。那这个动力是什么呢？它就衔接到我们的生理的部分。好，鼻子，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老天爷他为什么要设计鼻子这个器官？鼻子它是负责呼吸的，把空气吸到我们的身体里面来，那它最终是会吸到肺脏。大家有没有想过，那我空气直接吸到肺脏就好了，为什么还要经过鼻子呢？现在天气很温暖嘛，再过一段时间可能就会有寒流，那中部的寒流常常都是干干冷冷的。那大家有没有想过，如果你今天这个干干冷冷的空气我们直接吸到这个肺脏，它会有什么状况？肺脏是一个很特别的器官，大家之后如果有机会去开刀房的时候可以观察一下肺脏。它很特别，它里面有很多的空腔，然后它本身湿湿软软的，所以今天冷空气如果直接吸进来，它就会让这个组织变得很干燥，然后结构就会很容易脆化。那如果今天吸进来的里面夹杂了很多的灰尘或者是 PM2.5， 那它可能就会卡在里面，那我们的肺就会变成了空气清净机嘛，对不对？那空气清净机它有滤网，我们可以换滤网，但是我们不能换肺脏啊，对不对？那普通的一台空气清净机你用个20年就了不起了，那你看我们老天爷设置的肺脏它可以用100年耶。所以这个肺脏要好好的保护它。那老天爷呢就在外面设置了一个这个鼻子的构造，确保让它在进来的空气
对于肺脏的影响，对于肺脏的损伤能够降到最小。所以鼻子它扮演了一个很重要的生理的功能，它可以去把我们的空气加温加湿，然后过滤这些灰尘。所以当鼻子这个黏膜很丰富的这个构造，当它很温暖又湿润的时候，它就会正常。当它干干或冷冷的时候，它就会出现状况。那鼻子出现状况的时候，它会采取哪些动作呢？它就会分泌很多的黏液，然后去包覆这些入侵的细菌或病毒，还有跟它对抗死掉之后的这些免疫细胞。然后包覆了以后，然后我们的纤毛会摆动，然后把鼻水排出来。那这个动力呢，在中医认为就是气，我们叫它气，然后推动这个精液从鼻孔流出来。那另外有一种人的状况是他鼻水流出来了以后就会一直流不停，那这又是另外的情形了。那这个气由谁而来呢？鼻子本身它自己不会产生气，它必须要从其他的器官来供应。那我们身体呢有五个核能发电厂，它们专门负责供应气血的，就是肝、心、脾、肺、肾，它们会产生能量，把气血供应到身体的其他部位去。鼻子是属于肺系，肺的旁系，肺的支系，所以肺气往上输送到鼻子，就会让鼻子的功能正常。另外，有一些经络也会循行到鼻子，像最主要的就是胃的经络，它也可以把营卫气借由经络输送过来。那胃的经络大家还记得吧？它起于鼻之交恶中，旁曰太阳之脉，所以胃气可以往上输送到鼻子，然后太阳膀胱经气的波动的时候，也会影响到鼻子的功能。另外，像大肠、小肠，它们的经络也有循行到鼻子，但是在临床上，它们的作用的比例是比较低的。那最后一个比较特别的就是这个胆经，胆的循行它是和手少阳、比于浊、下加夹居，这个浊是我们的颧骨，颧骨的下面是鼻窦，所以有一部分的人当他鼻窦发炎的时候，你就要考虑到胆经的问题。有一些人他工作很忙碌，鼻窦炎反反复复发作，常常都是鼻涕很臭黄黏浊，这一种人你就可能要考虑到胆经的问题。那肝胆常常是相关的，所以治疗上常就会用到一些处理肝火的药物。所以鼻水是从鼻子流出来，然后它有一个动力才能够将鼻水推出来，这个动力最主要的来源就是来自于肺气的推动。那另外像胃经、胆经、膀胱经气的波动的时候，也会影响到鼻子的功能。在临床上的时候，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临床上有哪些状况会让这个鼻子的功能受到干扰。那首先来看这个最常见的就是感冒了。那感冒的时候为什么会流鼻水呢？我们平常气它有在经络里面流动，不是没有气，我们身体都有气，但是为什么平常不会流鼻水？感冒的时候为什么会流鼻水？当我们感冒的时候，外邪入侵到身体的时候，身体的胃气会与它做对抗，两个在打仗，要打还没打赢的时候，局部的气血会汇聚很多，会导致我们鼻子的功能产生亢进，然
后就会分泌很多免疫去包覆这些细菌、病毒，还有死掉的免疫细胞，然后把它排出去。所以你眼睛看到是鼻水流出来的，它背后所代表的含义其实是局部有正邪抗争的情形发生。那不是感冒的时候呢？为什么又会流鼻水呢？那不是感冒的时候，像你鼻子过敏啊，过敏性鼻炎，它其实还是有一个很弱的外邪会刺激我们的鼻子，然后去产生症状。只是这个邪非常的弱，它不像感冒一样这么强。比方说像是尘螨，它不是细菌病毒，它不会主动攻击我们的身体，造成我们身体功能的崩坏。它就是一个很丑的人而已，它不是坏人。只是我们身体的警察免疫系统辨识出了状况，他看到一个很丑的人，他就认定他是坏人，他就过度的去攻击他，产生了过度的反应，叫做过敏性鼻炎。所以今天的问题不在于尘螨，它不像外邪一样，我们需要去治疗，你不用整天拿着吸尘器去吸它。我们重点不是治疗尘螨，重点是要去调节我们这个警察免疫系统，让它辨识系统出现正，那辨识系统正常就可以了。那刚刚提到鼻子的功能要正常，就跟肺、胃、胆这些经络的精气供应有关系，所以你只要调整体质就可以了，然后再酌加一些治疗这个轻的外邪的药就可以。那调整体质的药，刚提到就是，肺嘛，哈，肺有气虚、阴虚或气阴虚都有可能。那胃的部分其实最主要就是跟寒邪有关系啦。那现在因为有这个冰箱的发明，所以我们一年四季都可以吃到很好吃的补品。下了班或者是放学回家，明天就想来吃个冰淇淋。然后隔天早上起床，来杯冰红茶、冰奶茶、冰咖啡。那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些冷冷的东西直接吃进来会怎么样？它的第一站就是胃嘛，胃是负责消化东西的，它是我们身体的锅子，它负责煮东西的。你煮东西的时候，锅子是不是要先热过？这样子锅子的功能才会好。你如果锅子还没有热，你冷水冰的东西就直接给它倒下去，锅子的功能就会出现问题了。身体也是一样，一大早身体的阳气还没有运作的时候，你就冷的东西倒下去，那胃气要往上输送的时候就会受到压力。那肺的经络大家还记得吗？起于中焦，下落大肠，环循胃口，上得属肺，所以肺气有一部分的来源是从胃气供应的。今天胃气往上输送出现了问题，那肺气的宣发就会出现障碍。鼻子是我们身体的最末端，前端出现问题，后端很容易就会失调。所以当你一大早喝一点温暖的牛奶，喝一点温暖的豆浆，那一天鼻子好像就比较正常，不太作怪。你如果一大早就冰的东西全部灌下去，哇，那后面就会很难收拾了。好，那膀胱经主要还是跟外邪的关系。那胆呢，就是刚刚提到的，它的循行的位置是到我们这个鼻窦，所以就跟这个鼻窦如果有鼻窦发炎、臭黄浊涕的时候，就要考虑到肝胆经化热的状况。那刚刚大家有了基础的概念了，生理病理的概念了，接下来我们去看病人。那病人来的时候呢，他会跟医生说，医生，我今天肺有问题，我今天胃有问题。病人没有办法那么精明哦，他一定来的时候就跟你讲一大堆，医生啊，我有什么啊，打喷嚏啊，几天啊什么的，讲
一大堆拉里拉杂的，所以你必须要先训练自己从病人说的这些症状去做诊断，然后给他一个病情的串联，然后再给他药物。前两三年你只能用医费的啦，哪些症状群是归属于肺，哪些症状群是归属于胃，你只能用医费的，像考托考一样。但是如果你愿意花个两三年把这些症状群背后的生理病理了解，那你之后就可以应变自如，不用靠医费的。好，那我们接下来说这个治疗给药。那在外感的部分呢，治疗的时候像西医他都会先给你症状治疗的药嘛，中药其实也是一样，也会给他症状治疗的药物，只是这个药物你给久了以后就会像西药一样，怎么有时候有效有时候没有效，所以你最终还是必须要针对病机去做处理，才能够达到完整的治疗的效果。那外邪的部分就是判断他的六淫之邪，然后以驱邪药为主，再酌加一些鼻子的药材就可以了。那常见的外感的鼻子的用药就是白芷、辛夷、苍耳子，这些很常用，但是你不用全部开上去，每一味药它有它自己的特色。比方说白芷，它就针对于止鼻水效果很明显，鼻塞就可以选一下辛夷。那苍耳子呢，它是比白芷更燥的药，所以当今天它感受到的寒湿之邪很重的时候，开一些短暂的苍耳子下去，哇，效果非常的明显，可以鼻水很快就止住了。那如果体质上稍微有一点阳气不足、推动力不足的，你就可以用一些细辛。那建议大家就是当感冒的时候勇于开药给自己吃，你有吃了药了以后，你就很能够体会到书上所写的那些什么苦辛温啊，这些到底是什么意思，那你在玄学上面进步就会更快。那不是感冒的时候要怎么做治疗呢？感冒的时候鼻水流很严重，我给他开苍耳子。不是感冒的时候我可以开苍耳子吗？那为什么不能开？那刚刚提到了鼻子的功能要正常，就是要温暖又湿润，当它干干又冷冷的时候它就会出状况。所以慢性的时候重点治疗不是驱邪，重点是要恢复你鼻子的健康。那临床上就是测试这些脉门冬对于鼻黏膜的恢复效果很好。那如果有一点气阴虚的状况，你可以加一些北沙参。那冬天的时候，当你觉得很寒冷、输送的能力很差的时候，我们鼻子啊，它是一个微血管很丰富的一个组织，所以你加一些当归，它可以养血活血，让你局部的这个鼻黏膜的生长会比较快速一些。那体质调整好之后，那就针对个别如果有容易感受到的这些比较弱的邪，再酌加一些驱邪药就可以了。比方说有人是吹到冷风，特别容易打流鼻水，那你就用一些防风。那有些人是前一天晚上吃了冰淇淋，隔天早上就鼻水流得不停，那你就可以加一些生姜或者是五茱萸这种暖胃的药。那有一些人呢，他是闻到那个烧稻草的味道，他就会一直流鼻水，或者是拜拜烧金子的时候，他也会一直流鼻水。那这时候你就可以加一些桑叶。那如果是针对湿邪部分，就可以用一些白芷。那为什么不建议用苍耳子呢？刚刚说苍耳子它是一个很燥的药，温燥的药材。那你要让鼻子今天要恢复温暖又湿润，所以苍耳子可以让它温暖，但是它太燥了，所以它会让我们的鼻黏膜产生受损的状况。所以在慢性期是不建议使用苍耳子的。那有一些
西医鉴别，大家就自己看，就针对一些可能会有重大上面的状况，大家临床上要稍微多警觉性，要记得转诊去做进一步的检查。那鼻水讲完了，我们接下来讲打喷嚏。打喷嚏，这张图一样有东西流出来，一样是水状，但是鼻水是用流的。今天这个打喷嚏，它是用喷的，所以流鼻水跟打喷嚏有没有不一样？一定不一样嘛，对不对？那今天为什么这个鼻水会用喷的？它可以用喷的。大家想象一下，你要打喷嚏以前会做什么动作？深吸一口气，然后急速的压迫你的胸腔，你的肺气快速的往前传动，然后你的管腔震动，把你鼻子里面的这些黏液喷出来。所以打喷嚏它的作用不是单纯的肺气的作用而已，它必须要伴随有胸腔胸廓的力量，才可以将这个鼻水喷出来。这个胸腔跟胸廓的这个神经作用的力量，在中医就归属于肝气的作用。所以打喷嚏它是一个肝气跟肺气协同的作用，才有办法将你这个鼻水喷出来。那内经就有提到，阳气合力满于心，出于鼻，故为涕。那这边所说的这个心呢，是心脏的意思，它不是指心气，而是当作心胸胸廓去做解释。意思就是说，打喷嚏这个动作，它其实是一个阳气往外推的一个主要的表现。那这个阳气，气的推动是靠谁呢？就是刚刚说的肝气跟肺气的协同的作用，才有办法让鼻涕喷出来。那一般什么时候会很常打喷嚏？七月的时候，有一阵冷风吹过来，就会打喷嚏。对，所以最常见就是你突然吹到一个风，就会打喷嚏。但这个风不一定要吹到你的鼻子，有一些人戴着口罩，他还是会打喷嚏。这个风可能会吹到脖子，可能吹到手臂，或者是有些病人来很常抱怨就是脚、小腿吹到冷风，他就会一直打喷嚏。所以打喷嚏这个动作，它是一个阳气往外推的一个表现，而这个阳气往外推，它不是只有推到鼻。当你打完喷嚏之后，你会觉得整个身体都会暖和起来。那古人就很聪明啊，他就想说，打喷嚏，那我搞不好可以用打喷嚏来做治疗，反向来把它当作一个治疗的方法，来治疗一些不同的症状，比方说是鼻塞。那你要如何让一个人打喷嚏？大家有看过电影吗？一个人在睡觉，然后拿一根羽毛，然后在他的鼻子这边喵啊喵的，喵啊喵的，然后突然之间那个人就打了一个喷嚏出来。所以当羽毛在你的鼻子这边喵啊喵的时候，它会产生一个痒的症状，然后让你产生想要打喷嚏的冲动。那平常气血在我们鼻子这边流动的时候，我们不会痒啊，我们是没有感觉的嘛，对不对？今天当有一个东西在局部气血导致气血快速的扰动的时候，它就会产生一个异常的症状，比方说是痒的症状，让你的身体误以为那里有一个巨大的怪物，然后想要用一个很大的力量把它排出去，就会导致你打喷嚏。所以像是吹到冷风，也有可能会导致局部的气血快速的扰动。另外像是火气，也有可能会导致局部的这个气血产生剧烈的波动而产生痒症。那一个人要会鼻子容易鼻子痒，他必然还是会有体质弱化的状况，因为大家都吹冷气啊，大家都突然吹一阵风，
不是所有人都打喷嚏，一定可能就少部分的人会打喷嚏而已，所以必然还是会有体质弱化的状况。那这个体质弱化的状况，通常还是以阴虚的表现会比阳气虚的虚损来的明显。所以刚刚提到这个打喷嚏，它是一个气往上推的一个表现。那这个阳气往外推的动作呢，主要是由肝气跟肺气两者去协同，才有办法完成这个动作。那会引发这个动作呢，它局部必定会有一个体质上弱化的表现，那它会容易受到外界的干扰。那体质上的弱化有哪些呢？什么状况下会容易打喷嚏？除了吹冷风、用羽毛喵，大家临床久了以后就会发现到，有些人他说他吃那个麻辣锅的时候会一直打喷嚏。那有些人会抱怨说他最近一直熬夜好久，昨天早上喷嚏就会打不停。这两者之间都跟我们体质上的阴气的虚损比较有关系。那气虚会不会打喷嚏？单纯的气虚其实是不太那么容易被打喷嚏的，必须要伴随有一个情志上的亢进，才会让你的喷嚏打不停。比方说今天你闲闲在家没事做，然后吃了一些冰冷的，吃一些炸的辣的，或者是吹了个冷风，顶多早上打了一个喷嚏两个喷嚏而已嘛，这个不会怎么样。但是如果你今天上班很忙碌，要考试，整天紧张兮兮的，那你这个喷嚏可能一打就连续的打不停，那这时候就必须要处理了。所以通常都还是伴随有一个肝火，就是情志亢进的状况，才会让这个气虚的体质有打喷嚏的情形出现。那所以治疗的时候呢，该怎么处理这个打喷嚏呢？那外邪也一样，然后就是以驱邪药为主。感冒的治疗方式其实是不因为这个有太大的变动。但是如果慢性的时候，要如何处理打喷嚏呢？刚刚说这个打喷嚏，它是一个阳气往外推的表现，是一个亢进的一个情形。那我们直觉反射就是，那我就用清热药就好了，把它的火清掉，它不就不打喷嚏了吗？那为什么不能够用清热药？因为打喷嚏它是一个正常的生理的需求，阳气终究还是要送出来的。今天你打一两个喷嚏不需要治疗，今天的问题出在连续打不停，你停不下来，这时候我们才要治疗。连续打不停的意思是什么？代表你的阳气的亢进已经失控了，这时候我们才需要去调节一下它。但是你不能把它火给灭了，火灭了以后阳气就送不出来，那你根本的原因还是没有解决。那今天要如何控制这个阳气，让它正常一点？就像一匹野马一样，马要跑，你还是要让它跑，只是你今天不要让它乱冲，跑慢一点，不要造成困扰，所以你用一个缰绳拉着它一样。那中药的部分呢，你就可以用一些稍微有点酸收的药材，让你这个阳气还是可以输送出来，只是输送的过程不要那么冲，不要造成困扰。那临床上呢，就是酸收的药材，像白芍、乌梅、五味子跟山茱萸，大家都可以选用。但是我试过这个白芍，几乎没效，大家有跳过这个药。当你用这个药的时候没有效，不要怀疑自己的诊断，有时候可能只是药物选错了。它的酸，它还是可以收敛，只是它的效果实在是太弱，无法抵抗打喷嚏这种快速而强大的动作，所以你可能必须要用进阶版的。那打喷嚏它就是一个气往上冲的一个表现嘛。那你今天用收敛的药稍微拉着它一下。另外有一个方法就是，
也可以把它的气不要让它一直往上冲，稍稍的往下移一下，均匀分布全身，有一些要送到四肢末梢区的地方，可以稍微把它引导一下。所以你可以用一些川牛膝、桑枝啊这些药材，把它的气血往旁边、往下面去引，不要让它一直往上冲。那这就是治疗症状的药材，你可以这样子做处理。那其他的部分呢，就针对体质的状况，阴虚的部分处理阴虚，然后气虚的部分去处理气虚。这边只是做一个简单的示范，大家临床上可以自由的变化。好，最后一个是讲鼻塞，鼻塞很快鼻塞它就是不通嘛。鼻子它是一个呼吸的通道，所以你今天气没有办法正常的通过，就是里面有东西堵住了。里面会有什么东西？鼻水，你会塞住你的管腔。另外一个，你不一定有鼻水，但是你的鼻黏膜可能很肿胀，也会导致你的管腔变狭窄，就会让你有塞住的感觉。所以今天这个津液在局部停滞，就会导致这个鼻塞。那津液的推动就跟我们的阳气有关系，津液流不动，通常就是代表这个阳气的推动出现了问题。那阳气推动最容易出现问题的状况，在临床上就是以寒邪为主了。那这个寒主收引嘛，它会让你的这个阳气的推动出现一些障碍，那就可能会导致精液的输送没有办法那么顺利，该排出来的没有排出来，然后就塞在局部，导致了鼻塞的状况。那书籍上面有另外提到一个，这个我比较少遇到啦，这么十多年来大概只有遇过一个病人有这种情形，就是有一个局部有热瘀的情形。那我稍微尝试一下推一下这个病情，就是病人平常他就已经有这个气滞、肺气滞的状况，可能今天有一些湿停滞，或是有一些轻微化火的情形。那他今天感冒的时候，比方说感受到寒邪，可能会让他这个停滞的状况更加严重。所以当他感冒的时候，你酌加用一点这个驱寒邪的温药 OK， 但是你平常如果一直用这些药材的话，效果可能不好。你平常在做治疗的时候，就必须要用一些宣通理气或者是清的祛湿的药材，才能够去处理这个鼻塞的状况。好，所以刚刚大家就提到说鼻子会塞住，最主要还是跟这个气阳气的推动出现状况有关系。那鼻子会塞住的话，要推动阳气，在感冒的时候，刚刚有提到，就是最常用就是使用这个辛夷啦。那你可以酌加一些宣通肺气的药材，让你的这个肺气往上推动比较顺畅，像是麻黄这种药材，也可以协助这个处理鼻塞的问题。那不是感冒的时候，慢性的时候，其实最重要的是生活上的调整，而不是一直叫他吃药。鼓励他多运动，鼓励他少吃冰冷的，心情不好、压力大的时候就要适时的排解，让他的这个阳气的运送能够恢复正常运行，那鼻塞发作的频率就会少多了。那如果真的有一些气虚的状况，我们再依照脏腑的情形去酌加一些补气的药就可以。好，那今天讲的这三个症状，大家还听得懂吗？所以这三个症状是不是有不一样？他们的背后含义其实是不太相同的。当你出现鼻水的时候，在慢性期出现鼻水的时候，最重要的不是去治疗尘螨，重要的是恢复你的鼻子的健康，让它温暖又湿润，它的功能就是正常。当你打喷嚏连连的时候，不是要加清热药，而是稍微让你的肝气的运作和缓一些，然后再针对局部弱化的体质去做调整。然后最后一个鼻塞就是阳气不通嘛，那这时候你就加一些温通阳气的药，鼓励他生活上去做改变就可以。
所以大家上了这堂课以后，之后再开药，可以稍微变化一下。你问了病人以后，问详细一点，什么他鼻水比较严重，还是打喷嚏比较严重，还是鼻塞比较严重？依照他个别症状发生的比例去给药，药你可以一个一个开，你多加一个方，你不用叠很多方在那边，搞得自己都乱掉了。那复方其实成本比单方还贵，所以你把中医学学好，还可以节省成本哦。好的，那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边。那从看大家有没有问题，就是苏老师可以给予，谢谢。请问大家有没有问题要跟张医师讨论？其实我觉得最难的就是分辨他是感冒还是不知道这有没有什么样的那个准则，有没有什么的重点可以告诉我？应该是说平常就有症状，只是说今天会搞不清楚你今天这个症状是有没有一个新的感冒，平常就在打喷嚏了，但是我今天病人来看说他搞不清楚他这个打喷嚏是不是隔壁同学打喷嚏，然后他把感冒又传给我，然后让我的打喷嚏变严重。那如果平常就在打喷嚏，平常就有鼻子过敏的症状，刚刚说了打喷嚏它是一个阳气往外推的状况，所以鼻子过敏的症状它有一个很特别的情形，就是当你的阳气推出来顺利之后，你的生理需求解决了，它就不用一直推了。所以早上起床你喝了一点温暖的东西活动一下，阳气运行顺畅之后，中午之后常常症状就会缓解，除非你更加劳累或是你持续吃敏感的，不然如果你的生活正常之后，你的生理的这个胃气往上送，肺气往上送，送到鼻子这些都 OK 了，它的症状就会缓解。但是感冒今天不是哦，细菌病毒外敌入侵的时候，它没有再分时间的，它就是你弱的时候它就是一直攻打你，所以它的症状通常是会持续整天连续不停，不会因为时间或是其他的而有所变化，所以今天他的这个症状是持续很久的，通常你就要考虑到是不是有一个外邪的可能，那这时候你可能就要再询问他的一些家里的情形或者班上同学的状况，然后要去多加一些外来的药材去做治疗。那如果感冒不严重，用个其实可以在简单的体质调整的药，酌加一点点的外感治疗药，比方说清洁膀胱这种一点点其实就可以了，除非他今天的这个外邪是很重的，然后可能头痛啊，然后咳嗽啊，这些都出来了，肺脏都的脏器的功能都出现问题了，这时候你才要用最主要的这个取气药，比方说像是小青龙汤啊这些很重的药材。还有问题吗？虽然这个症状是蛮简单，但是其实是很细致嘛，就是在看病人的时候怎么样把药开得很细致，不会说如果说病人鼻子已经很干，那你开苍耳散啊这一些比较热的药，它有一些副作用它可能就不想来，所以开药很细致。然后这就是慈文医师跟我们讲这个症状用药的一些用意的。要不要治疗，我觉得还是取决于个人啊。
你如果觉得可能打个四五折，你不妨碍，你不做治疗，你可能想要饮食上稍微适当调整，比方说戴个口罩，穿暖一点，或是吃温暖的食物去做稍微适当调整，我觉得不用用药也没有关系。那如果你觉得做了这些调整，结果你还是很虚弱，然后常常受到一点刺激就一直打喷嚏打喷嚏，那这个时候你才可能需要就医，然后去做给予药物的治疗。但是最终还是要让他身体的体质恢复健康才是根本，就是不是一直靠药物在支撑着。如果大家没有问题的话，请苏老师帮我们说几句话。好，这个。好久不见了，那非常小的问题，但是其实很重要，因为大家在临床上这个鼻子问题应该是占了很大一部分的，所以实际上大家要记得那个徐大春先生说的用药如用病，那用病之前你先要知道说呢你是要解决什么问题，所以其实平常大家从大学在念的资料到临床，平常自己有时间在读的一些医学的资料很重要，因为它是作为一个你对于面对问题判断的基础，所以刚刚这个王医师帮大家问的啊，那个是一个很重要的。如果是一个外感，它一般的寻常性感冒大概是自然病程大概是三天的，所以它在三天之内它会形成一个这个波，慢慢增加，然后慢慢降下来，然后是在三天之中。那如果是一个严重性的感染，比如说流感啊，或是像这个 COVID-19 啊这一类的，那它的病程会拉得更长，持续时间会更长。所以平常大家在读一些疾病的这个完整观念是非常重要的。那所以我们倒过来，如果我们谈的是一个过敏，那到底它是一个暂时性的，所以叫做 nasal allergy，或是一个持续性的叫 allergic rhinitis， 这个是有点不一样哦。所以你们在读其他的领域大概也有同样问题，譬如说 Parkinson， 它是 disease 或是 syndrome， 或是呢这个只是出现类似帕金森的症状，那这一些都是大家平常哦读书在打仗之前要先练兵啊，要先弄清楚的。所以刚刚的问题，通常呢过敏性的打喷嚏会超过三个，它会持续会超过，会连续性会超过三个啊、哦。那如果他打完三个就没事，那当然你也不需要理他了哈、哦。可是如果他会一直产生阵发性，代表什么？代表身体呢就慢慢形成对这一个刺激的一个习惯。那这个时候它就开始形成生活的干扰跟疾病哦，不是只有寒，有人在太阳下一晒就打喷嚏，啊，应该也有这个经验，所以实际上是身体本来就有一个防卫机制的哦，那这个防卫机制呢是要去除你有感觉到或是没有感觉到的外邪，啊，这个外邪也包括呢异物啊所造成的。所以当身体有这个机制的时候，你就要去判断它是有进入到皮肤界面黏膜或是没有，如果有那就是进入到外感的程序，如果没有它只是在皮肤的界面上，所以这个时候很容易一清除它就改善，比如刚刚在讲的打喷嚏，那它就会改善。那打喷嚏呢大家会打之前就有感了齁，有感觉啊，有感，这时候因为它有感，所以它启动了一个机制，什么机制呢？魂已经有接受到讯息，所以这个时候它调度的一定是会形成肝气来运作，所以刚刚讲的它是肝跟肺协同作用，因为呢启动机制是肝，气上冲是肝，但是呢让它流动大量的气往外，那是靠肺气的循环所形成哦。所以回到生理机制上，我们就很清楚了解这些问题。好，最后再回过来，
病人为什么要来看中医？因为西医的武器太强，所以抗组织胺一用以后，病人告诉你说那鼻子就很干。那如果有一个医师他用得很出神入化，病人不一定要看中医，他可以呢掌控得很好，这个时候呢他可能不见得会来看中医。所以我们也有武器，西医有武器，只是谁呢比较能够针对病人的状况去做调整跟处理。好，所以刚刚有一些问题是你对疾病的完整可能性要理解，比如说当他有呢这个鼻窦炎、鼻蓄脓，甚至可能会造成侵入到这个骨质结构、骨髓炎，或是到入脑，造成脑膜炎，那这样的一个风险，疾病发展本来就应该要了解。但是在鼻窦炎、鼻蓄脓的过程，是不是一定要西医治疗呢？不一定哦，中医一样可以做处理。但是呢，请医师们一定要记得，你要跟病人沟通的时候要讲清楚病人的诊断可能性，那你怎么去进行治疗。那当然你要让他相信你的学术专业，那不相信他听完他就赶快逃走了啦。所以这些很重要，因为既避免医疗纠纷也要解决问题，到西医去看的时候未必也能解决问题。所以请大家记得，我记得几年前有一次我们在北京中药管理局，那谈到呢在台湾有很多的这个医疗这个受到了很多的这个西医的一些这个影响限制。那中药管理局有一位司长，我记得好像是姓杨哦，他判很快，所以现在应该不在位置上了。他讲说呢，西医也在试，那中医也在试，为什么中医不能试，都要交给西医试，试出了很多问题再来看中医啊，这个是没有错。但是请记得你要建立病人的一个信心是基于学术上的内涵，所以你要告诉他说哦，你现在可能是单一的鼻子过敏，或是鼻窦炎，或是过敏性鼻炎，那他可能因为呢你现在已经出现了这个鼻蓄脓发臭的现象，所以你就应该要很清楚地告诉他的状况。那去看西医采用什么方式会达到什么效果，那用中药会有什么样子的这个治疗的方案跟效果，讲清楚病历上写清楚，我想大家未来就很容易建立很好的医病关系了。那如果没有的话，那当然就会害怕这一次这个朱砂签单的案子呢，这个影响很大，整体的这个门诊量全国下降大概在30%左右。我是在第一时间就由部里指派到了这个台中市卫生局在丰原看了材料，了解一粒老鼠屎怎么样子搞砸整锅这个是大家未来也慢慢会了解。好，所以这三个大常见的这些小问题的鼻塞、流鼻涕、这个打喷嚏，它三个其实是综合在一起，因为呢只要一启动的打喷嚏，胃气呢经过了这个经络送上来的讯息，让胃气宣发，精液出于我们的黏膜，那就一定会出现鼻涕。那鼻涕的量一增加，也增加了造成的鼻塞的症状也出来。如果很快就流出，那当然就不会有现象。所以刚刚张医师在讲的，他依照临床的个案生理上的需求，他就会有表现，会有偏重。好，那当他这些这个单一性或是呢短期性，这都很简单你不太治疗，其实他自己也会好。喝个热开水也会好那喝个姜汤也会好。但是呢如果它形成慢性，他来看中医的时候其实是可能经过西医非常多的鼻喉科或内科门诊看过，那他就会有一些复杂，譬如说鼻黏膜的回厚、鼻息肉的出现，这时候他会比较复杂。复杂以后呢，那你就必须要了解
那为什么常常呢？西医开了很多消炎药跟抗生素，中医有时候还是会用到清热解毒药。因为在发炎肥厚增厚过程里面，它会持续的这个引血蓄积，因为胃气的作用，所以这个局部它就会形成了持续性的肿胀。所以少量或是必要的一些清热解毒药，其实还是有它的需求。那但是你一直用它，它如果有效，西医就解决了嘛，所以不会这么单纯的。所以我想还是回过来，大家呢要从临床上每个个案的这个需求，平常要读书了嘛。马教授以前一直在讲，大家要读书，读书的目的是要了解全貌，了解病人呢，在一个疾病中的全貌，你才容易判断他到底是一个这个感冒或不是一个感冒哈。那有些鉴别，需要呢仔细从问诊中，就是发病的过程去了解，他这个症状是一个持续性的，或是阵发性的，是一次的一次的发作，还是持续性的这个阵发，这些呢是从问诊上去理清的。第二个部分呢，就是脉诊啊。那上呼吸道的气血流量增加，会出现的脉叫做浮脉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基本，你们在学脉诊里面我们要了解的。只要呢气血流量增加，在哪个部位，那个部位的脉就会出现了这个潮。滑大的方向去变化，那如果是往身体的上部体表走，就会出现是浮的脉；往下部深层走，就会出现的是一个沉的脉啊。所以以前跟大家讲过，当你怀孕的时候，骨盆腔血流量增加，那它就会出现此脉就会出现滑。那盆腔炎、膀胱炎，它也是血流量增加。它也是出现此部脉会滑，所以当我们在看到病人的这个现象的时候，它基本上应该会是寸部的脉，在这几个症状上，应该是要出现浮、出现滑的现象。但是刚刚张医师在介绍有一个前提，谁会敏感，谁会反应，通常是身体的营卫系整体量下降，所以有这个在脉诊上可以去看分布的。这个差异的，然后呢你就能判断，那当他呢有反应的时候，这个时候就会很明显。所以刚刚在讲的，我们如果呢来鉴别病人没有经过问诊，只有直接从脉诊上来看的话，那会看得到在寸部的脉哈，在过敏的病人在左寸会稍微比较明显，外感的病人在右寸会比较明显，但是不一定哦。我刚刚在讲的是一个比率的一个偏向，因为每个身体的反应稍微不同哦，所以有时候你也不好比较。所以我想，我们回到了这个《难经》，回到了《伤寒论平脉法》的这个准则，那最基本的脉的定义，大概可以去看到这些问题。好吧，我就跟大家补充到这里啊，谢谢。谢谢苏老师的讲题。我们现在时间是9:49，然后我们接着。